河滨镇中围社区发展协会成立到今已经28年，第七届理事长已经进行选举，由第六届理事长林美惠担任第七届理事长。林美惠表示，感谢社区的支持，伊将持续为了社区尽心尽力，让大家生活伫这个社区的每一天拢感觉真美好。中围社区目前有家己的社区活动中心。每礼拜拢无同个课程，予社区民众会当学习新知识或者是技艺。中围社区虽然话彰化市，社区居民却嘛袂少老大人。社区举办六年学习课程，予因受益袂少。一次这个会员大会这样哈啊，希望有听到所有们这个活动的人哈，这个乡亲都欢迎他来共襄盛举，来一起来参与我们社区的大小事，好啊，来共同创造我们中围社区一个美好的未来，美好的这个村里。受到邀请，议会馆长王惠美表示，社区营造是不是成功，关系到居民家己的生活环境的品质。在林美惠理事长的带领之下，会当看得出社区居民大家拢真欢喜。社区是咱家己的吼，啊，希望讲有搁较侪志工，大家共同投入。咱即卖咧嘛认真伫咧地方哦，包找寻我们的地方，包括我们现在和美地区，未来我们还有一个这个妇幼的一个这个亲子馆哈，也会开始来这个实践哈。那另外的话，我们也希望说，在各个社区也在扯掉所谓的关怀集聚点，因为那贵体中华关系140多点，未来今年的8点已经到了。我们希望能够社区关怀集聚点的艺术的功底下，出来对有人感谢专人，把咱做健康促进，教咱的中辈安怎做运动，安怎做物啊，然后中昼食饭食饱。吃少少才去回去睡吼，那让咱的长辈有法度健康阁欢喜，少年的就无烦无恼，会使去拼事业。中围社区目前设有各式班队，除了会当强身健体、培养音乐律动的鼓队以外，阁有手工技艺班、甲露营课程。社区长辈阁较有共餐会当参加，予秘书处啊工作的少年一辈相当放心。新中华新闻李明宏、何必采访报道。